21年前，他梦见一整车毕业生人间蒸发。21年后，当年的幸存者向他诉说着不为人知的真相。我是瓜皮儿，本期为大家带来消失的校车。21年前，亚思翠还是个天真烂漫的小女孩。今天是姐姐伊达毕业的日子，她正在家里玩着手办，听到门外的车声就知道是姐姐回来了。她连忙出去迎接，车上的人除了姐姐都是面带笑容。姐姐下车后顾不上和妹妹打招呼，径直来到了家里。因为母亲不希望她参加毕业旅行，母女俩吵了一架，闹得很不愉快。年幼的亚思翠不理解姐姐为什么哭，她想安慰姐姐，却不知如何开口。姐姐只能强颜欢笑，并将自己的帽子送给了妹妹。亚思翠走出家门，看到外面都是在庆祝毕业的大学生。这时他们的父亲走了过来，他告诉伊达，毕业就意味着今后的人生有无数可能，自己最骄傲的就是有他们这一对可爱的女儿。这时司机催促大家赶紧上车，母亲还要劝女儿不要去，但伊达心意已决，毫不犹豫地坐上了校车。晚上，亚思翠被噩梦惊醒，她恍惚中看见姐姐乘坐的那辆校车出事的画面。这时楼下传来了警察和父母说话的声音。那名警察说，伊达的那辆校车在路上出了事，司机昏迷不醒，车上的毕业生全部失踪。母亲听到噩耗，顿时责怪起了父亲，而父亲还保持着理性。夫妻俩争论时，亚思翠突然摔下了楼，而21年后的亚思翠也从这段回忆中惊醒。姐姐消失的21年里，她当了午夜节目的电台主持，结婚生子后又离了婚。这天，她接女儿放学后，带着她来到了前夫戴维的家里。从戴维身上的味道，她知道了他有了新欢，但现在她也很迷茫，现在这一切究竟是怎么发生的？晚上，亚思翠回到工作岗位时，差点被恶作剧的同事吓了个半死。小插曲过后，他开始了这一天的节目，但今晚的第一位来电听众显然不按套路出牌。他在电话那头说了一通莫名其妙的话，诸如这个世界存在另一个世界，如果他们选中了你，你就逃不掉之类的。这给亚思翠听得一脸懵逼，还以为对面这位大哥喝多了呢。正当他准备接近下一位听众来电时，男子突然声称自己名叫雅各。他知道伊达失踪的原因，因为当年他目睹了一切。他似乎很急着要跟亚思翠见面，但话还没说完，对面的同事金发男就以这是个骚扰电话给切断了信号。亚思翠有些措手不及，他急忙让金发男再打回去，但崩溃的是，金发男连对方的任何信息都没有记录下来，这让亚思翠炸了毛，大发雷霆了一通。回到家平复心境后，亚思翠从一个木盒子中找到了亚哥说的以前送给他的金币，还有一张以前的简报。当时失踪的毕业生只找到了3个人，其他21人至今下落不明，而那3个人中就有雅各。看着简报上姐姐的照片，亚思翠流下了眼泪。当年他就隐约觉得姐姐再也不会回来了。天亮后，他就约上戴维一起到沙滩上散步，他决心要找出当年校车失踪的真相，并把姐姐的事情做成广播节目。这段时间，女儿就得让戴维来照顾了。首先，他需要回到阔别多年的家乡哥本哈根见雅各。飞机上，姐姐失踪那晚的景象又浮现在了眼前，失眠的自己，强打精神的父亲，嚎啕大哭的母亲。来到哥本哈根后，亚思翠根据通讯地址找过去，但只见到了雅各的哥哥马蒂亚斯。他表示自己很久没有联系上弟弟，所以爱莫能助。随即他话锋一转，奉劝亚思翠不要相信雅各说的任何话，因为当年弟弟和另外2个幸存者都被舆论毁了，外界让他们背了黑锅，难免弟弟会因此节外生枝。线索断了，亚思翠也只能留下自己的联系方式，然后离开。回到父亲家，寒暄了几句后，他将自己回来的真实目的说了出来。他接下来想联系当年另一位幸存者姐姐的朋友艾米莉亚，父亲却劝他马上放弃，这件事情交给警察就够了。但他心意已决，父女俩闹得有些不愉快。早上窗外下起了雨，亚思翠看着当年的报纸陷入了沉思。他注意到当年负责搜寻失踪学生的警探博奇的言论，警探当时就声称这3名幸存者肯定隐瞒了什么。他打开电脑找到了博奇的联系方式后登门拜访。博奇说自己办过很多案子，只有这起毕业生集体失踪案最为离奇，更别提当年的幸存者之一突然发声称自己知道了真相。当年除了雅各，他们还追查了另外2个幸存者艾米莉亚和法尔克。他至今还坚称这3个人肯定隐瞒了什么，只是当时技术有限，再加上领导后来以能力不足调走了他，才让此案被迫结案。他当时将与案件有关的所有信息都录进了录影带，这也是他唯一能够给亚思翠提供的帮助了。在确定亚思翠会保守秘密后，他播放了手中的录影带，
录像中，雅各已经重复了无数次当时的事发经过。他声称是卡车突然刹车，接着其他人都消失了，自己在逃下车的时候撞到了头，然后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但他身上却没有任何磕碰的痕迹。伯奇因此怀疑他是被迫撒谎，他可能也参与进了失踪案里，又或者说被人胁迫。总之，雅各不可能是无辜的。接着，他又放弃了艾米莉亚的讯问录像。他看起来对好友伊达的失踪非常难过，而伯奇从他的眼中还看出了愧疚。最后，他播放了法尔克的审问录像。法尔克声称，当时校车去的地方是雅各定的。雅各还说，这次毕业旅行的重点是伊达必须要来。之后，他又说了一通莫名其妙的话，诸如雅各笔记本里的岛一切都搞砸了。亚斯翠也是听得一头雾水呀。伯奇说，他们后来找到了那座岛，但一无所获。在他看来，整个案子都充满了离奇，除了这3个幸存者，那失踪的21人到底遭遇了什么，没有人知道。随后，在一间酒吧里，亚斯翠找来了艾米莉亚的父亲，他想知道艾米莉亚的下落，但老头的注意力明显在眼前的游戏机上，他不耐烦地表示女儿已经不在了，而且是他自作自受。亚斯翠只能离开，身后一个胡子男正不怀好意地盯着他。回家的路上，亚斯翠又回想起了往事。当年姐姐失踪后，他就看见那些失踪的人都在一个非常恐怖的地方。父亲认为这是他思念姐姐过度产生的幻觉。回到家，父亲再次劝说他放弃追查真相的想法，但想到雅各的那通电话和录影带里他的表现，亚斯翠觉得这件事情肯定没有那么简单。父亲不为所动，他已经不想再经历从希望到绝望的过程了。清晨，亚斯翠正在倒牛奶时听到了家里的狗叫声，顺着狗叫的方向一看，他看见了对面的男人从楼顶上跳楼自杀。他急忙冲到阳台边上，却发现对面那栋楼下什么都没有发生，这让他怀疑自己是不是压力太大产生了幻觉。就在当天晚上，马蒂亚斯突然打来电话，说自己的弟弟跳楼自杀的消息后就挂断了电话。亚斯翠还没有反应过来什么，他来到卫生间想洗把脸清醒下，却被身后的人影吓坏了。一开灯，却什么都没有。天亮后，父女俩在阳台上聊天。昨晚的事情让亚斯翠决定去参加雅各的葬礼。他顺带问起了母亲的情况。当年失踪案发生后，母女俩已经有20年没有见过面了。父亲说，母亲现在的精神状态很不稳定，建议他们不见面为妙。镜头来到了伊达失踪前的3个月。那天，他如平常一样来到了学校。雅各、艾米莉亚和法尔克3个人围了上来。雅各极力邀请他到时一定要参加毕业旅行。这一次，他为大家都准备了惊喜。随后，他们来到了一家音像店。艾米莉亚注意到伊达的眼光一直盯着雅各，便猜出了他内心的想法。她鼓励闺蜜说，既然喜欢，那就不妨大胆地去说出来。伊达还在犹豫不决时，艾米莉亚已经代表他发出了约会的邀请，而雅各也没有拒绝，这让伊达的脸红了起来，急忙借口着急着回家赶紧溜了。他回到家时，已经过了母亲规定的回家时间，母亲开始数落起他来。父亲像大圆场，也被无情地怼了。伊达的好心情被一扫而空，直接赌气回了房间。这个家在母亲的家规下跟监狱没有什么区别。如今21年过去了，当年的一切都已经物是人非。亚斯翠站在曾经的家门前，犹豫片刻后按了门铃。苍老的母亲开了门，认出小女儿后将她迎了进来。虽然伊达失踪多年，如今亚斯翠也长大了，但母亲感觉时间仍旧停留在了21年前的那天。接着母女俩又聊起了从前的点点滴滴，母亲的话语中更多的是对伊达的思念。正当气氛越来越尴尬时，闹钟恰到好处地响了起来。趁母亲去查看的功夫，亚斯翠来到了姐姐以前的房间，看着墙上的照片和抽屉里的金丝雀玩偶，她又不由得想起了姐姐赌气上楼之后的场景。姐姐告诉她自己会一直陪着她，而家人的话并不都可信。聊着聊着，她掏出了自己亲手做的金丝雀玩偶送给了姐姐。姐姐说着，母亲对她们姐妹俩的并不是爱，而是畸形的控制欲。回到这里，她发现了姐姐当年的毕业相册，翻阅后发现了一些关键线索，其中一页写着姐姐将要成为下一个特蕾莎修女和医生，以及一名叫做亨利特的老师。这时母亲突然出现在了身后，她急忙把笔记本藏好。好在母亲并没有起疑心，她的注意力都放在了伊达以前睡的床上。从母亲家出来，亚斯翠来到了姐姐以前的学校。她找到校领导说明了来意，她想知道亨利特的下落。路上，校领导告诉她，当年出事后那名司机至今还不省人事，他在档案室里却没有找到那个亨利特老师。突然，那名胡子男闯了进来，朝他做了一个奇怪手势后又离开了。晚上，看着姐姐当年的毕业照，亚斯翠的思绪回到了过去。那晚，
伊达趁父母睡熟后偷偷出了门，他来到和艾米莉亚3人约好的地方，却没有见到人，翻墙而入后才见到了给自己准备了惊吓的他们。玩笑过后，雅各开始介绍起了眼前的墓碑里面躺着的人，他们生前都是教徒，在虔诚的献出生命后才得到了解脱，而现在他作为教徒也要这么做。说着，他拿出一张岛的地图。很快那里就要举行仪式了，他们就应该趁机去看看，反正也不会有什么损失。还有些犹豫的3人最终都被他说动了。随后伊达和雅各独处的时候说了很多心里话，聊着聊着他们就完成了从孩童到成年人的升华呀。天亮后，亚斯瑞来到了雅各的葬礼现场。正当玛利亚斯声情并茂地念着悼词，当年一位受害者家属突然情绪激动地站了出来，他大声指责在场的所有人都是害死了自己女儿的凶手。这时亚斯翠也注意到了昨天的那名胡子男，他跟着追了上去，无意间来到了雅各的墓碑前。他注意到墓碑前并没有棺木，只有一个黑色的死兔子。晚上在和女儿视频通话完以后，他一边和戴维通电话，一边查着当年校车司机的信息。大卫很快就注意到了前妻的异常，这让他非常的不爽。当年就是因为他在自己说话的时候从来不尊重他才离婚的，但女儿在旁边他也不好发作，只能结束了通话。他顾不得这些，在查到当年的司机布林克后，直接登门拜访。当年的事件发生后，他昏迷了整整3年才醒来，醒来后的行为举止就变得像个孩子。看着当年的那张毕业照，他说他们都是坏孩子。他知道伊达不见了，但除此之外什么都不知道了。看来线索又断了。他正在和布林克的妻子闲聊时，布林克突然口吐白沫抽搐了起来。在拨打急救电话的时候，他注意到照片上的亨利特被布林克画上符号圈了起来，而那个符号跟雅各墓碑上的一模一样。我是瓜皮儿，下期见。